我喜欢的女生通常都会有反差。野哥说这个女生怎么样怎么样，就是因为爱得太深，所以伤得太深。大家好，我是 Web TV HR 小编，今天来到噪音少年的拍摄现场，要问屁孩 Ryan 老师一些问题。嗨，大家好 ，Web TV HR 大家好，不用叫我老师啊，因为都叫屁孩的就叫屁孩就好了。节目里面的老师。好，OK， 没问题，没问题，真的。有些是，有些不是吧？多人听就是主流啦。我觉得也没有一种音乐是叫主流音乐，你只要很多人听就是主流。那其实很多人听的也就陷阱梅跟 Gucci Prada 这两首，其他没有什么人听的，当然不太算是称作主流啦。我自己是这么认定的。很多哎、欸，怎么办？很多哎、欸，像高尔宣、凶仔这些，都是我当初也是很想要合作的，不小心就达成。对啊，真的不小心欸，把一张专辑全部都达成了，真的是。我最近这几天有想到，如果能跟蛋堡老师来一段的话，那应该会蛮有趣的。我很喜欢跟真的跟我很不一样的歌手合作，是因为我自己觉得我还算多面向，所以如果能跟他们合作的话，就有点像跟他们学习，同时又把自己的一个面向打开来给大家看一下，我自己蛮喜欢那种感觉。女生哦、喔，哇，问这种的、欸，你知道为什么会一直去野哥说这个女生怎么样怎么样？就是因为爱得太深，所以伤得太深，你知道吗？就会有一些，对对对对对。然后我喜欢的女生通常都会有反差，或者是讲简单一点，像有一些女生平常哭哭，突然可能某一个瞬间，她的一句话让我觉得干，我骂脏话了，天哪！就是她原来有这一面，我就很想知道她私底下是什么样子，我会被那种某种程度的反差萌吸引到这样。其实我到最后最记得的真的是我之前去了某说唱节目，然后就我在后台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准备要上场了，这样他的那个门缝有那个缝嘛，然后就在里面看，然后就看到各种啊，热狗啊，吴亦凡啊，我那时候紧张到我那个吐已经到这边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是真的紧张到快吐出来的那种，因为就觉得奇怪，就是怎么电视里面的人跑出来了，就是怎么在我面前这样，然后我到底发现我怎么会在这里这样？我玩饶舌也才可能玩个半年啊，一年而已，我怎么会在这里这样？然后所以自从紧张了一次之后，我几乎我什么事情都不会紧张了。最恐怖也不过就是这个样子嘛，死不了人啊，对。对啊。之后就比较享受了。之后就不小心跟摩天轮合作。哇，哎、欸，你们很会问哎、欸，被所有观众讨厌或被所有。被所有饶舌歌手讨厌，为什么？就是会有喜欢我的人，我希望他们就还是喜欢的歌一起分享这样。但是剩下的创作者，你们怎样？你们去创作你们的，你们讨厌我干我什么事？反正观众都喜欢你这样。对啊，就是悠人。其实我们在相处的时候，我觉得他也是个很好玩的人，所以我就想到，其实假设你要到时候要继续一直往上，一直往上，一定。各种苦都会有，主要是在苦中，你要继续让这件事情还是好玩的，一切从头到尾都是要好玩。你一定要在里面找到乐趣，不然会撑不下去。敬请锁定最新一季的《噪音少年》，都在 Web TV Asia。男孩他只是想要逃离这里，不想做家事，看到扫地上滚动的球，他说想试试，他不知道这件事会改变他一世，这一次。Yeah， 放学后多的笑声。